大家好，那美国呢把俄罗斯剔除出 SWIFT 的系统啊，那么俄罗斯他表示呢已经找到了规避 SWIFT 系统制裁的方法啊，正在与中国的央行合作探索互通的结算方案。那俄罗斯议员呢周五3月18号表示啊，俄罗斯中央银行正在与中国人民银行合作研究可能帮助绕过 SWIFT 交易网络的变通方法，包括国内替代方案、区块链解决方案和数字货币。塔斯社的消息呢，俄国家杜马金融市场委员会主席阿纳托利·阿克萨科夫在最近的一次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啊，中俄在中央银行正在研究互操作性解决方案，可能允许啊莫斯科的本土 SWIFT 替代方案啊，也就是 SPFS 与中国自己的版本CIPS 连接。阿克萨科夫表示啊，2022年的头两个月，俄罗斯和中国之间的贸易增长达到 40% 以上啊，并预测这一趋势将继续上升，特别是如果能够相互的 SWIFT 系统变通方案达成一致。大家知道 SWIFT 它是一个银行信息传递网络系统啊，西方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采取制裁措施，将俄罗斯排除在 SWIFT 网络之外，对出口商的打击是巨大的。之前呢，莫斯科和北京多年来一直在寻求可替代 SWIFT 系统的本土替代方案。那阿克萨科夫表示啊，为了消除在没有银行信息传递系统解决方案的情况下进行贸易的相关风险，有必要在 SPFS 和 CIPS 网络之间建立互动。他说，我们知道这项工作正在进行中，俄罗斯中央银行正在与中国人民银行进行互动，而且我相信目前的情况会刺激相关的进程。俄罗斯一个非常有效的系统啊 SPFS 目前的情况表明了这一点。那阿克萨科夫表示啊，由于战争和对俄罗斯的金融制裁，区块链驱动的金融以及中央银行数字货币 CBDC它的进展将在中国和俄罗斯两方加快发展。他说，我认为呢，与区块链技术有关的课题也将得到积极的发展。与几个月以前相比呢，数字卢布、数字人民币以及在这些货币的帮助下促进贸易是近期的关注焦点。那乌克兰战争呢，给中国提供了取代美元、人民币取代美元的重要的一个窗口啊。大家知道俄罗斯呢是全世界啊重要的这种大宗能源的产出国啊，它的天然气啊，它的这个粮食，包括它的这个石油，如果使用人民币结算，再加上现在沙特也将准备使用人民币结算，那美元就被边缘化了。那虽然中国和俄罗斯的合作呢不会撼动美元霸权的地位啊，但是我觉得这是第一步，万里长征第一步。人民币首先国际化，先从俄罗斯开始。而且俄罗斯和美国之间这种制裁长期化给中国提供了一个难得的机会。以前人民币想国际化面临很多困难啊，因为有美元谁用人民币啊，对吧，大家直接用美元。现在不一样了，想用美元用不了了，俄罗斯想用美元用不了，不让你用美元， SWIFT 系统给你踢出去了，那么人民币就成为替代品。我觉得中国如果抓住这个机会啊，中国一定要抓住这个机会，首先从俄罗斯再到沙特大宗商品结算用人民币，那会削弱美元霸权的地位。而且不是中国的问题，是你美国和俄罗斯的问题，你们的问题，我是帮你解决这个问题，你美国也没有办法制裁我。所以说现在中国获得一个重要的啊人民币国际，那除了俄罗斯以外呢，沙特也准备使用人民币结算石油啊。实际我之前说过啊，为什么美元能拥有霸权，就是美元和这个石油挂钩了。石油是大宗商品，所有人都需要啊，就像你需要粮食需要面粉，那么只能用什么，只能用美元去买面粉，那所有人都需要美元，那美元就成为什么硬通货啊。石油也是一样，那现在沙特呢准备和中国用人民币结算，那美元就被边缘化了。那美国为了制裁俄罗斯呢，禁止俄罗斯石油进口，那么现在导致国际油价的上涨啊，是美国呢又使出昏招啊，准备和伊朗
签伊朗的核协议，签伊朗核协议，从伊朗进口石油啊，这让沙特非常不满啊，所以沙特这个时候又对美国极为的不满，崔武双又给中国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窗口，就是人民币国际化的窗口。沙特这个石油如果能用人民币结算，特别现在人民币啊，特别是中国啊，进口沙特石油占四分之一啊，这个数量是巨大的。如果沙特使用人民币结算，那么人民币走向全世界，我觉得水到渠成。我觉得美国现在非常尴尬啊，他原本是想和中国竞争的啊，进行地缘政治博弈的，结果呢，他现在把资源消耗在俄罗斯身上，而且给了中国很多机会，特别又得罪了自己的很多盟友，像沙特，像这些大宗能源产品的这个出口国家，实际现在跟美国的关系都在疏远。所以我说美国现在呢非常尴尬啊，那现在美国是高通胀啊，另外呢加息，未来的美国经济很有可能出现衰退啊。那包括拜登政府呢，如果不能很有效的解决和乌克兰和俄罗斯之间这种关系啊，那未来的美国经济啊很有可能陷入衰退啊。所以我说啊，这个美国现在呢是内忧外患啊，除了和俄罗斯之间的竞争，地缘政治竞争，国内的经济一塌糊涂。所以现在来看，这个美国真的啊，因为这个乌克兰问题，把自己的整个的战略资源大量的投入在欧洲，投入在和俄罗斯的消耗当中，给了中国很多的这个地缘政治空间啊。所以这一点，我觉得这个乌克兰战争真的啊，这就是国运啊。我觉得对中国来说，这就是国运。你中国现在发展的时候，又来一个俄罗斯帮助你，牵制着美国。现在美国告诉你啊，拜登想转变对中国都不好使。拜登为什么要跟习近平讲谈话呀？就是希望，对吧？把焦点往中国身上转移。你不要去制裁俄罗斯，制裁中国。美国的敌人是中国呀，中国才是我竞争对手。但是现在美国的国会、美国老百姓，包括美国的议员，都对俄罗斯去了。谁去中国呀？谁去，是吧？针对你中国，没有人了。民意吧，这就是民意。民意看不到重要点，看不到你未来的敌人，看到是俄罗斯，所以未来几十年都是俄罗斯，那给中国提供了一个重要的一个窗口，啊，这我觉得这就是国运呐，我觉得这就是国运啊，真的，你国运来了，你挡都挡不住啊。